用内六角扳手松开折弯凸模的2个固定螺丝。取下折弯凸模，取下折弯凹模，用内六角扳手松开折弯凸模紧固螺丝。取出折弯凸模，将立弯凸模放入模座，并稍微紧固定螺丝。根据排宽，决定取出哪一组立弯铸垫片。最里侧的一组折宽60毫米及以下的铜排，中间一组折宽度60毫米到100毫米之间的铜排，最外侧的一组折100毫米到120毫米的铜排，放入折弯立柱。查看立弯模具的凸模位置，必须在2个立弯立柱的正中间处。位置调整合适后，紧固立弯凸模的紧固螺丝。立弯模具安装完成。立弯折弯方式和平弯相同，可采用角度折弯和限位折弯2种。此次折弯铜排宽度为60毫米，所以使用最里侧的一组立柱，将铜排放入凸模中，稍微紧固压料装置的紧固螺丝，踩脚踏开关，使折弯单元缓缓前进。折到需要的角度后，点击按限位折弯画面中的至前限位，折弯单元自动后退。折弯单元后退到底后，松开压料装置的紧固螺丝，取出已加工完成的工件。